小伙子被人打晕，醒来时发现自己赤身裸体，床边还躺着个性感的老板娘。谁知还没搞清楚状况，就遇到警察上门查房，而这个警察还是自己的女友李雪。王小二无奈，只好与老板娘签订终身打工合同，这才让老板娘从后门离开。见他鬼鬼祟祟的样子，李雪当即检查起房间。小二怕露出马脚，赶忙转移话题，将李雪敷衍过去后，两人也谈起了正事。原来最近有一座大厦接连发生了好几起命案，而且死相都非常难看，不像是人干的，这才过来找小二帮忙。一听又是白出力气的活，小二当即就不乐意了，而且最近又是除妖又是超度的，很伤身体。海鼠落起牛队这个铁公鸡一毛不拔，说什么都不愿意帮忙。正所谓有钱能使鬼推磨，牛队当即掏出两沓元子，说是上次协助办案的奖金，既然小二不愿意帮忙，那就只能找别人了。队长，小二他最近确实是累了，我看这次就别说了，累如何，威胁又如何，帮助政府警民合作是每个老百姓光荣的使命，我从小嫉恶如仇，为社会治安稳定，我愿意赴汤蹈火。小二也是被金钱蒙了双眼，一时间忘了自己正被天庭城管通缉，还被老爸臭骂了一顿，不能使用神鬼七杀令，后面的差事可咋办呢？就在小二为此发愁时，小狐狸也过来探班，但他的眼神明显不对，可小二并未察觉异样，还想带他去吃包子庆祝一下，谁知刚一扭头，小狐狸就凑了上来。王小二以为是自己的春天到了，等回过神来才发现小狐狸居然在吸食自己的阳气，一把将其推开。可此时的小狐狸已经中了妖术，脑子里只有杀死小二这一个念头。小二当即反客为主，压在了小狐狸的身上。小狐狸，你冷静一下，你看清楚了，我是你小二哥哥。王小二，我把资料给你拿来了。捉奸在床上，小二慌了神，刚准备解释就被小狐狸一脚踹开。李雪也看出了小狐狸的异样，当即帮着小二一起控制小狐狸。不敢，正气浩然，山河朝会，气就狂妄护短。还好老子从此心中着念的早啊，差点被破了功了。小二的道法成功破除了小狐狸中的邪咒，恢复神智的小狐狸一把扑在了小二的身上，这让一旁的李雪老脸一黑。小二赶忙扯开话题说正事，原来小狐狸不久前被忽悠去了一家整容医院，结果遇到妖魔作祟，一路尾随，不料中了对方的圈套，谁知里面的女妖法力高深，小狐狸不敌，被人下咒，这才失了心智。而那个地方正是李雪跟牛队让小二帮忙办案的地方，于是三人便携手来到了这家整容医院。可刚到医院就看到了正在砸场子的刘勇，以及开玄学大讲座的江湖骗子黄九叔。得知事情的经过后，黄九叔决定与小二联手除妖。在小狐狸的指引下，众人很快就来到了女妖的巢穴。王小二一脚踹开了带有封印的大门，迎面而来的就是几个过来送经验的小妖。小二三下五除二的将其消灭，转身就看到了带有进入标识的房间。这种掩耳盗铃的把戏自然骗不过小二，他当即破门而入，可映入眼帘的却是个裹着浴巾正在洗澡的女人。哎，抱歉，我以为是妖怪。妖怪就没意思了，就可以随便任由你看吗？